前菜有法式田螺，同埋鹅肝配面包。鹅肝味道浓郁嘅。主菜有鸡蓉卷配青豆。我觉得鸡肉卷的味道和质感都 OK 的，但份量比较多，很快就吃滞了。还有法式牛扒配薯条，明明啲肉仲是红色的，但是很硬和没有味。这个 cream brulee 是最好吃的了。这个 chocolate mousse 都是一般。餐饮咧要另外嗌嘅。